街角的那个风铃，被风吹得叮咚叮叮，就像我要追的心，迎面而来的就是你、你完美糊涂嘴型，勾勒修长的身形，带着阳光的光晕还不大贴近。哦，对面那个男孩正步步走来，让我怎么能够不期待，是心动啊，糟糕，眼神躲不掉，像是就想要逃跑，我与你就好像彗星与地球正在相撞，在这漫天粉色的季节，除了樱花和爱情，还有心动的你。快手，看见每一种生活。